那你这个头部这样转动会不会有？不会。不会痛吗？但是这边压会不会痛？会。会对不对哈？嗯。所以它这边的剑骨、胯骨跑跳就会影响到这个胸椎。拉到影响到脊椎，这个颈椎。颈椎也影响到这个脚部的长短脚。那大概头部这边，哇，这边有肿肿的。哦。有这样吧？来看看腰会痛了哈。这样会痛？会。会很痛吗？还好。还好。3分痛。这一点可能比较痛。这个4分痛。4分痛。这边呢？5分痛。这边比较痛。有6分。这边更痛。那这边呢？这里大概还好3分。还好。这个地方呢？这里4分。这一条线就是我们所谓的太极线啊，那就是会，好，我用挑拨离间的方式慢慢，你放轻松哈。有时候我这边挑的话，那边会跑比较会跑回来。这个颈椎这边有比较软的，哦，它比较颠掉。好吧。来看看这边有没有比较好一点。有。这边有哦。那这样，你有稍微比较平呢，只是稍微还有一点点往上而已。脚平的，这样，再放松一下哈，手往上。这个是叫做鱼白滑，在调整的过程中，你的脊椎就会也会归位。这边看会不会酸痛啊？会哦。这边？这里好一点。还好，这边比较痛对。对。会进去吗？几分痛？大概4分。4分。
再深入吗？有7、8分吗？还没啊。痛啊！对。这样会觉得很紧吗？会。会哈。这个地方很酸吗？大概4分。4分。手部现在一般没问题吧？手部没问题。很痛吗？比较痛。大概5分。5分吗？我最近讲话都有点结巴，而且讲话好像喉咙被卡住的感觉。跟这个左边紧紧的有没有关系？有关系啊，你这个颈椎，你颈椎我不是说你这个跑出来吗？对。会有关系啊。它会影响到喉咙啊，这个椎体啊，有没有？这3、4椎，这边会影响到，而且这边很突出呢，这个地方。这样子。你看这个地方。它这个就会影响到你喉咙啊。来，我们试试看。喉咙也痒哦。哎呦。正痒对吧？这个不舒服啊，这边呢？对不对？哇，这卡卡的。这边还好。这边卡卡，对不对？这边卡卡的。就是因为你这个后面的颈椎，它会影响到。这边也紧了，这个地方。这边比较软，有没有？因为这边紧了啊。刚才喉咙，刚才讲话刚才卡安对吧？手放后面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。
你说讲话卡卡这个成型多久了？我好像2个礼拜了。2个礼拜。最近比较严重。你上次来给我调，你没有讲。我只讲重要的。哦。我重要没有特别讲。这边也算过。对，所以大概5分，5、6分。这边比较痛，对不对？对。比这边痛哈。比左边的时候痛。所以你这个就怕这个地方都影响左侧的那个问题，影响到右侧。这边很痛啊，这个底啊，整个延伸下来。放心放下。你坐半天倒啦，你会敢会半天倒？半天倒。好像半躺着啊。敢袂安尼？应该还一点点而已，没有很严重。可能我觉得偶尔会有，不算长吧。不算长哈。来放计算器，调一下提示图。来吸气，吐气，吸气，吐气。放轻松哈。老师厉害，高难度。因为那个不这样哈，压不下去。有哈。有感觉看到啦。
来，下巴放在这边。放这边。哦，这边还没剪。好，你再趴下去。来，你起来看看，我禁掉。